家好，我是荒山亮，我要为大家介绍我的荒山亮2013专辑里面的一首轻快的 disco 曲风的舞曲啊，这首歌呢叫《七拉亏》，非常的洗脑啊，非常的逗趣，然后我自己觉得很喜欢的一首歌。心甲千个，好样都袂出错。